下面我们将进行刀术套路的学习。本套刀术是第二套国际武术竞赛套路，全套共有54个动作。 右手为掌，放于身体右侧，挺胸抬头，目视前方。第二动，抱刀单拍脚，请看我做示范。 左手手臂要平，右手置于左臂内侧，目视左前方。好，再请看我做一次示范。 手臂不停，继续向下向左摆起，同时左脚向前呈虚步，目视前方，也就是刀柄的前的方向。好，再请看我做一次。 拍右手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两个脚要并拢，左手持刀置于身体左侧。下一动，弓步推掌，请看示范。
进行动作讲解。开地以后，两腿蹬直，也就是腾空动作起来，同时呢，身体向右转。这个时候注意，两个手臂向上摆，右臂摆至右斜后方，立掌，左手抱刀摆至左斜上方。那么在空中的时候，左腿屈小腿，也就是小腿后撩，那么右腿呢自然放松，同时我们的头向右转，目视右掌的前方。下面呢再看我做一次示范。好，腾空动作以后，马上左右脚，也就是右脚左脚落地，同时右臂，也就是右手摆至腰后，左手放置胸前，然后身体向左转，两手臂向左摆动，右手收至左胸前，左手抱刀收至左腰际，向前推右掌成左弓步，目视右掌前方。下一动接刀右剪万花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弓步推掌以后，身体左转，两手臂同时下摆，然后右手接握刀，重心后移，也就是移至右腿，左脚呢向右脚后落步，同时右手接刀以后持刀向后右后方摆，完成一个剪万花的动作，也就是我们的刀呢要经右臂后完成一次剪万花，同时左手呢摆至右臂前。下一动上步扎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接刀右剪花以后，身体左转，上左脚，同时呢左手向前摆，注意右手使刀尖呢转向左前，然后向前扎刀，注意右脚脚后跟的抬起，那么右手和左手呢成为一条直线。下一动转身缠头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上步扎刀以后，向前上右脚，注意脚尖内扣，然后身体右转，我们右手持刀和左手手臂向里合，已经完成了缠头的动作。同时呢身体继续左转，注意左脚随转体放置右脚后，身体继续左转，脚尖呢右脚脚尖内扣，完成一次缠头动作。然后我们的腿是成马步的，紧接着两手臂打开，也就是右手持刀，使刀尖经前，然后手臂呢外旋以后，刀尖摆至体后，左手呢随之向左摆，那么再继续两手臂一合，完成一次缠头刀的动作。那么这个时候身体左转成左弓步，注意右手持刀放置左臂下方。下一动转身裹脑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缠头刀以后，身体右转，右脚脚
脚，脚尖的内扣，同时两个手臂打开，注意完成我导刀的动作。那么同时呢，右脚随转体放置左脚后，身体继续转，使刀摆至右后方，刀尖呢稍稍向下一点，左手呢打开，然后左手摆至右臂前，右手持刀呢，注意手腕先外旋以后，做一个云刀的动作，也就是我们的刀尖要经右向上左，也就是前，然后完成一周。这个时候身体稍稍左转，拧转身体，那么我们要目视刀尖斜下方，下一动前点步上扎刀，请看动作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这个动作完成以后，身体右转，那么重心呢稍稍向右移，然后右手持刀在体前完成一个点腕花，然后再向体后，也就是在右臂前和右臂后完成两次点腕花动作以后，重心移至左腿，然后右脚提起以后震脚，同时震脚同时左手呢成为按掌，按在这个体前，重心移至左，移至右腿，左脚呢脚尖点地，同时向上扎刀，左手摆至身体左侧，目视左前方，下一动击步腾空飞脚，请看动作示范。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前点步上扎刀以后，左脚不动，右脚脚后跟落地，同时呢注意右手持刀，使刀尖呢向后摆，然后左臂上举，接刀，接握刀，右脚经左脚前盖步，脚尖呢稍稍外展，也就盖至左腿前，同时两个手臂交叉以后向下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向前上左脚，注意重心前移，完成一个击步动作，同时呢两个手臂打开，身体左转，手臂啊右臂向前，左臂向后，随时摆动。那么同时呢向前上右脚，注意脚尖抬起以后做一个制动动作，准备腾空。这个时候右臂快速的完成由前向后的摆动一周，然后我们起完成腾空飞脚动作，下一动接刀旋凤脚，请看示范。好，请看，当我们完成腾空飞脚以后，那我们应该是双脚落地，然后右手去接握刀，这个时候右手持刀做一个缠头的动作，左手呢随之摆至右肩前，然后我们向前，也就是左斜前方上左脚，左掌向前推出，随之呢右手握刀继续向后摆，向前上右脚，注意重心呢稍稍向左，左腿有一个制动动作，然后我们身体左转，先摆左腿，
回击，拍击右脚，完成旋后脚动作。下一动，马步藏刀，请看示范。当我们完成旋后脚以后，应该是双脚落地成马步，同时完成马步藏刀动作。请看，左臂向上，右臂使刀呢贴住左臂。下一动，退步裹脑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马步藏刀以后，身体左转，注意左臂呢要落下来，那么我们成左弓步，然后重心后移，左脚向后撤，同时完成一个裹脑刀的动作。重心继续后移，撤右腿，注意右手持刀由下摆至肩背后，那么左手呢经右臂前向上向前摆出，这个时候左脚脚后跟要抬起，目视左掌上方。下一动，翻身抡劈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裹脑刀以后，向前上左脚，右手持刀向前摆，然后完成一个右臂前的剪刀花动作，同时左手呢收至右臂内侧，继续向前上右脚，也就是重心呢还要稍稍后置一点，然后我们身体左转起跳，两个手臂呢随之摆动，这个时候右臂向下劈，左手呢置于右臂上方。下一动，右剪腕花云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两腿不动，右手持刀由左侧啊向上向右摆，也就是身体呢随之向右摆动，左臂呢随之摆至左后方，然后左臂前摆置于左臂内侧，同时右手做一个右臂外侧的剪腕花，这个时候右手继续手臂内旋，使刀呢继续向背后摆动，摆到背后以后身体左转，使我们的刀呢继续随身体左转以后摆出，那么这个时候呢左手也随之向左摆，注意摆到左斜上方的时候，右手手腕要有一个旋转的动作，使我们右手握刀在这个位置有一个云刀，有云刀。下一动，提起抹刀，请看示范。下面讲解一下动作。云刀以后，身体右转，两手臂呢同时向后摆，那么右手持刀呢做一抹刀动作，那么同时呢把右腿提起来。下一动，弓步扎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做完提膝抹刀以后，重心前移落右脚，两个手臂呢摆至腰旁，然后向
身分手扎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弓步扎刀以后，向左转，左手摆至左胁前方，左前方，然后这个右手握刀呢，使刀尖向内摆，然后重心前移，向前扎右，扎刀，右手扎刀。那么同时呢，右脚脚后跟呢要抬起。下一动，垫步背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回身分手扎刀以后，身体右转，左手落至右腕上方，然后右手持刀呢，刀尖稍稍向上摆。这个时候随身体右转，右脚向前落步，两个手臂分开，同时向前做一个垫步动作，也就是把左腿提起，右手持刀以后由前摆至身体背后，左手摆至左胁下方。那么我们头呢随之向左摆，向左摆。下一动，弧形步缠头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垫步背刀以后，向前落左脚，两个手臂下落，然后右手持刀呢，手臂内旋以后要做这个缠头刀的动作。那么在向后做缠头刀的动作同时，向前上右脚，然后我们连续再向前左脚右脚上两步。那么在上左脚右脚同时呢，我们又完成了一次缠头刀。那么也就是我们一共上四步，完成两个缠头刀的动作。大家呢再请看我做一次示范。注意，左右一次，左右两次。下一动，腾空左右扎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弧形步缠头刀以后，现在我们是右脚在前，左脚在后。那么我们现在继续向前上左脚，注意脚尖呢稍稍外展，重心呢还是稍稍后置，两个手臂呢随之摆至体旁，也就是腰侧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向前移重心，然后左脚起跳呢，右腿向上摆。那么在右腿向上摆的同时，左腿呢要有一个屈膝提起的动作，收起的动作，同时完成扎刀，也就是右斜前方的扎刀。那么在空中最好保持住以后，快速向左转，注意看我的刀和左手。那么在空中呢再完成反方向的扎刀。这个动作要求我们空中呢停留的时间要稍稍长一点，同时完成向右向左两个方向的，也就是左右方向的扎刀动作。下一动，翻身抡劈刀，请看动作示范。好，我们进
讲解。当我们完成空中左右炸刀以后，两脚呢落地，然后重心后移，左脚放置，右脚后，两个手臂呢随之向右摆，右手使刀呢放置右肩上方，左手放置右臂内侧，然后左臂打开做一个翻身的动作。这个时候注意两个脚随之呢要有一个摆转的过程，然后我们右手持刀向下做一个抡劈的动作，由下翻转手腕向上，然后向右劈下来，同时身体稍稍左转，把右腿屈膝提起，左手呢随之上摆。这个时候我们先目视刀，刀的方向，然后再转头向左看，下一动滑叉扎刀，请看示范。在抡劈刀以后，身体继续左转，左手向上摆，右手持刀，使这个手臂啊收至右腰侧，然后右脚向前滑出，也就脚后跟的落地，完成劈叉动作，同时右手持刀向前扎出，左手摆置左后，下一动转身缠头刀，请看示范。请看动作讲解。完成滑叉扎刀以后，然后我们跳起，同时右手使刀呢摆至右背后方，也就右背，左手呢左摆，然后我们向左上左脚，右手持刀向下摆，完成缠头刀，上右脚，身体继续左转，完成第二个缠头刀。那么身体继续左转，把左脚稍稍提起以后向左落步，这个时候我们右手持刀向左摆至左臂下方，大家呢请看这个方向做一次。滑叉以后上左脚一次，转身两次三次，下一动弓步砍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缠头刀以后重心后移，左脚撤至右脚后，同时右手呢持刀向右肩后方摆出，重心呢继续后移，把右脚向后撤，这个时候右手持刀向上向下，随身体左转向下砍刀，同时左手摆至左上方，这个时候我们成左弓步，下一动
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弓步砍刀以后，重心呢稍稍右移，注意右脚呢脚后跟转动，然后我们左手辅在这个右手腕内侧，这个右手持刀呢，使刀尖呢经上，然后摆至后，同时提左腿，身体翻转360度。那么这个时候要注意，这个刀尖呢摆至后面的时候呢，尽量的让这个刀背紧靠这个右臂，紧靠右臂，那么翻转360度，然后把左脚落下，两手分开，成为弓步扎刀动作，目视刀尖前方。下一动，旋转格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弓步扎刀以后，上体上稍直起，然后重心左移，注意右脚脚尖呢外展，同时两手臂向右摆，重心一致，右腿左脚呢向前上步，脚尖内扣，同时右手持刀以后完成一个裹脑刀，裹脑刀以后左手臂伸开，这个时候重心移到左腿，把右腿屈膝提起，身体做旋转动作，注意我们旋转大约450度，大家再看我做，掰脚内扣，手臂打开以后格刀旋转，然后落步摆过来。下一动，弓步藏刀。当我们完成格刀旋转以后，右脚向左落步，左手收至右肩前，然后身体稍稍左转向前推左手，右手呢持刀稍稍后摆，这是弓步藏刀的动作，目视左掌前方。下一动，转身上步扎刀，请看示范。下面我们讲解一下动作。弓步藏刀以后，重心呢要移至右腿，左腿提膝提起来，右手持刀，刀尖呢朝下，然后我们横摆过来，注意左手呢随之呢也摆至，就是向内摆，摆至胸体前，然后向前落左脚，右手持刀继续向后做一个缠头刀的动作，然后左手呢随之向前摆，重心前移，上右脚，脚尖呢向内扣，身体继续向左摆，身体继续向左转，转的同时呢两个手臂呢随之向左摆，注意左手呢摆至背后这样，然后右手持刀向左摆，然后我们身体呢继续向左转，左脚滑落至左侧，右脚呢扣脚过来，这个时候呢我们把右手摆至，也就是右腰侧，左手呢随之向左前伸出，然后重心前移向前扎刀，右脚脚后跟呢抬起，左手呢要扶在这个右臂内侧，目视刀尖前方。下面呢我们再做一次这个动作的示范，弓步藏刀。
过讲解。上步扎招以后，注意左手不动，右手呢稍稍屈腕，然后使刀呢向左摆，然后我们向前上右脚，脚尖呢稍稍外展，这个时候向上提膝呢摆起这个左腿，同时呢两手分开，注意右手完成一个裹脑刀的动作，然后快速向右后方，也就是右的斜下方做一个扫刀。那么在做扫刀的时候，也就是我们在空中完成这个扫刀动作，那么我们的左腿提起，然后紧接着右腿提起，这个时候空中完成扫刀动作，左手在左斜后方，右手摆至右斜下方。下一动回身撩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腾空扫刀以后，右脚落至左后方，然后身体呢右转，随之我们右手向右后摆，完成一个裹脑刀。左脚撤至右脚后，右手持刀继续向右斜后方摆，左手呢向前上伸出，然后注意右手持刀，手臂外旋，随之呢向上摆动，左臂向下，身体左转，右臂继续向下向上摆，左手呢向上向后摆，做一个撩刀动作。撩刀的时候刀尖朝上，这个时候呢重心稍稍偏向右腿，那么右脚脚后跟呢提起，这个右膝呢稍稍弯曲，身体呢稍稍后仰，目视刀尖的前方。下一动阵脚分手扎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撩刀以后，身体右转，上体呢稍稍扶下，这个时候呢右手持刀，随之呢抽回在体前，那我们左手呢掌心拍击刀背，然后重心前移，阵脚右脚要阵在左脚旁，两腿呢屈膝，同时呢向前下扎刀，左手摆至左后方，目视刀尖方向。下一动瀑布藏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阵脚扎刀以后，两腿呢伸直，然后两个脚腾空的跳起，同时呢身体向右转，在向右转的同时呢右臂内旋，随之呢向右后摆，摆到右后方，这个时候左手稍稍快一点抚在这个右臂内侧，然后右手持刀完成一个右臂外侧的剪腕花。那么这个动作呢是空中完成，然后我们在两个脚落步的时候，左腿向前，右腿在后成瀑布，同时右手拉刀向后，左手臂成掌向前下方，这是一个瀑布藏刀的动作。我们要求目视呢左掌前方。
下一动，扣腿，扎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突步藏刀以后，上去直起，重心前移，向前上步，双右脚，那么右脚呢稍稍内扣，同时右手臂收至右腰侧，然后重心移至右腿，左脚扣于左腿后，向前呢我们右手持刀向前，也就是说向右侧前方扎出，这个右腿呢要稍稍屈膝，目视刀尖方向。下一动，扫刀旋子，请看示范。好，下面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后腿扎刀以后，身体左转，左脚下落，然后左手呢随之向左摆，注意右手握刀，使刀尖呢摆至体后，然后我们向前，也就是向左脚前方上步，上右脚，脚尖内扣，随之呢右手向身体体前呢，然后向右侧完成一个这个缠头刀的动作，身体继续左转，注意左脚随之摆动的时候，右脚呢做一个垫步，然后向左转，把右腿摆起，完成旋子。在完成旋子的同时，右手持刀，使刀尖由右向左向内，然后旋转，这也叫扫刀一周动作。这个扫刀呢要在空中完成，然后随之呢右脚左脚落地。下一动，转身抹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扫刀旋子下来以后，身体继续左转，注意我们的脚尖呢，右脚脚尖外展，左脚呢脚后跟要抬起，然后脚尖的旋转向左转，随之右手持刀经体前完成一次缠头刀，身体继续左转，两手臂继续向左摆，那摆至左手在左前后方，右手呢摆至体前，那这个时候呢刀是平的，刀是平的，上体呢稍稍后仰，稍稍后仰。下一动，退步分手扎刀，请看示范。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转身抹刀以后，身体右转，然后我们的左手呢要拍打拍击这个刀，同时呢左腿后撤，那么右手呢随之出刀到这个右腰际，然后重心再后移，再往后撤右腿，然后我们身体呢稍稍左转，顺势把刀扎出，这个时候呢腿下是成一个左弓步，然后左手左后方，右手在前面，目视刀尖前方。下一动，退步左右剪腕花，请看示范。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退步扎刀以后，身体右转，注意右手持刀，手臂呢内旋，左手呢摆至右臂内侧，身体右转的同时
右手握刀向右摆，然后呢右手持刀在右臂外侧完成一个解腕花，紧接着身体左转，手腕呢内屈旋转，也就手臂的内旋，使刀呢摆至背后，那么这个时候刀继续经体前，刀尖呢由下向左向上摆过来，然后我们向后撤左腿，撤右腿，在这个同时呢右手持刀握刀啊，然后摆至体前，这个时候左手呢随之这个扶在这个刀背上。下面呢我再把这个动作做一次，转身做一个解腕花，退步退步摆过来，下一动跪步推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退步解腕花以后，这是我们两个腿呢是屈膝的，然后右膝落地，两个手随身体后仰，然后向后上方把刀呢给它推出去，然后两手臂分开摆至体前，那么这个时候呢身体尽可能的向后，然后我们头向后仰，下一动转身裹脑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跪步推刀以后，手摆至体前，然后两腿呢直起，这个时候我们向右转，右脚尖外展，上左脚两手臂分开，做一个裹脑刀的动作，裹脑刀动作，然后右脚向后落步，右手呢拉刀至这个身体的右侧，左手扶在右臂前，下一动提膝藏刀，请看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握脑刀以后上体直立，然后把左腿提膝，左掌向前推出，注意右手手臂呢向后拉，做一个提膝藏刀动作，目视左掌前，下一动上步扎刀，请看动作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提膝藏刀以后向前落左脚，然后重心前移向前扎刀，注意右脚脚后跟呢抬起，左手抚于右臂内侧，目视刀尖前方，下一动回身分手扎刀，请看动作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上步扎刀以后，然后我们接下来身体左转，那么同时呢把这个右脚要摆至左脚前，然后落步，在摆右脚的同时呢我们左脚呢稍稍蹬起，也就有一个小的跳步动作，随之左腿就是左脚呢放置右腿后，然后向前做扎刀动作，左手摆至左后，下一动
讲解。分手插刀以后，重心左移，那么随之呢，上体稍稍的前俯，然后我们向左经后做这个拧转，同时呢，左手随之贴住刀身，重心左移，右腿向后插，然后身体呢左转，右手向前下方扎刀，左手摆至体后，下一动转身裹脑刀，请看动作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插步分手下扎刀以后，向前上右脚，右手持刀，手臂内旋，向前上左脚，身体呢右转，然后我们右手持刀向右摆，然后做一个裹脑，在做裹脑的同时，右腿继续后撤，向左转，向右转，向右转，那么随之呢，左手摆至左后方，到这个位置。下一动垫步下截刀，请看动作示范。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裹脑刀以后，右脚呢在前，左脚在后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继续向前移重心，也就是向左右脚前，我们上左脚，身体向右转，两个手臂随之向右后方摆，同时把左腿提起，右腿呢把右腿提起，左脚离地，做一个垫步动作，身体在做垫步的同时向右转，下一动扫刀侧空翻，请看动作示范。我们进行一下动作讲解。当我们完成垫步截刀以后，右腿也就右脚呢前落，然后连续向前做一个垫步动作，左脚在前，然后我们完成空翻。那刚才我做的呢是单手的，单手臂的，我们应该呢手部扶地，那么在做侧空翻的同时，右手持刀做一次扫刀动作落地。下一动并步分手扎刀，请看动作示范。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侧空翻，扫刀侧空翻下来以后，身体左转，注意左臂右臂同时向上举，然后随身体左转以后下落，这个时候右腿屈膝提起，左脚蹬地，做一个垫步动作。在做这个垫步的同时呢，右手持刀在体前完成一个解放花，左手随之抚在这个右手腕上，注意这个刀呢现在是横的，然后我们快速并左腿，左腿呢向右腿并拢，同时完成分手扎刀动作，目视刀尖方向。下一动弓步扎刀，请看动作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分手扎刀以后，注意右手持刀，手臂内旋，然后使刀尖呢下落，同时呢
头向左转，向前上左脚，然后我们完成一个左弓步扎刀，下一动并步斩刀，请看动作示范。好，我们从弓步扎刀以后，重心移到右腿，左腿呢向右腿内侧并拢，同时身体右转，这个右手手臂内旋，使刀呢平着向右完成斩刀动作，左手呢举头上方，目视这个右侧，下一动转身缠头刀，请看动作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斩刀以后，上体左转，两手臂下落，右臂在外，左臂在内，手臂呢交叉，然后手臂往上举，完成缠头刀的动作。那么同时呢，向前上左脚，手臂呢不停，继续做这个缠头刀。那么我们再上右脚，身体继续左转，注意左腿提膝，向左胁前方落步，然后完成缠头刀动作。到最后呢，我们成左弓步，右手握刀，使刀呢藏至左臂这个外侧，然后左臂往上撑起，目视正前方。下一动接刀并步亮掌，请看动作示范。好，我们进行动作讲解。在我们做缠头刀以后，身体左转，手臂打开，完成一个窝脑刀。那么把这个右手手腕呢摆动以后，置于左臂啊前面，然后左手接握刀，重心呢马上后移，两腿并拢，左手抱刀放在左腰侧，右手呢经右腰侧向后摆，然后抖腕同时把头转向左侧，目视前方。下一动收势。好，当我完成并步抱刀亮掌以后，手臂自然下落，向前迈左脚，然后随即右脚跟上并拢，左手抱刀，右手为掌，身体直立，目视前方。